有个客户说他家空调不制冷，叫我去给他加氟。我们去看到底是不是这个原因。就这个空调啊，是个海信的，大家工具试一下。现在开制冷16度，这风已经吹出来了，感觉有一点点凉。看一下外机，外机在这里，好像听到压缩机在工作。这是个变频的，但是这个冷凝器好烫，好热，是不是散热不好啊？你们看，这个风扇啊，基本上没在转，转得很慢，有可能上面风是刮的。看停止了，但是压缩机好像还是工作的。它这个空调可能就是散热不好引起的。好，我们直接把空调关掉，把外机拆开看看。打开来过后，这里面就这样子的。首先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变频板，看一下这个主板。这个电机这根线是连接到这边来的，可以说到这儿的。我们先看一下电机有没有损坏，还有这个电容，这两个问题啊都是比较多的。先来测量一下电机。看看线圈好不好？这电机好像有问题了，坏掉了。这个电容就不用测了，你们看，这边鼓了个大包啊，肯定坏掉了是吧？这边也鼓包了，说明这个空调有两个问题。第一个就是这个电容损坏了，第二个就是电机损坏了啊。电机损坏了，也就是说这个电容坏掉了，导致它启动不起来，发热，里面线圈、保险有问题了。好了，原因已经找到了，不过最后客户说不修了，如果缺氟就加一点，换零件就算了，毕竟这空调比较老了。白忙活一场。